今天要做薄皮夏威夷披萨，凤梨可以使用罐头凤梨或者是生凤梨，我个人比较偏好生凤梨，因为吃起来会更香更好吃。火腿跟凤梨的部分呢，尽量煎到两面都焦香焦香的，这样子会超级美味的哦。饼皮我是使用剩下的烤鸭饼皮，因为没有吃完又把它丢掉，会觉得超级浪费的。而且啊，烤鸭饼皮做出来的薄皮披萨一点都不会输外面买的。鸡蛋定型之后就可以翻面了，然后就可以把我们的材料全部都放上去。材料的部分就看个人的喜好，因为我很喜欢吃料多，所以就会把料全部都用得很多，都铺得很满，吃起来超级满足。